欢迎收看小李说球，周琦起诉新疆男篮，国家体总将进行最终仲裁，有望第三阶段之前直接有答案。周琦加盟辽宁男篮，迎来新结果。姚明这次真的是非常生气。我是小李，根据最新的消息呢，在澳大利亚混不下去的周琦又要回国了。每年都说要去做核心的主力，要给大大的 W， 结果又是打去打轮换，又是一个可有可无的角色啊！不知道为什么澳大利亚不欢迎周琦吧？另外还东西还被小偷偷了，确实够衰的啊！打不了国内的联赛就算了，小偷还要，我怀疑我现在怀疑那小偷会不会是中国人啊？就故意想恶心他的，可能里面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因为是租的房嘛，但可能就想要恶心他呀，拖鞋都不放过，我估计那内裤都给偷了，你想这人。找不着呀，这句话不都这次找大使馆了吗？找不着呀，你上哪儿找去？那澳大利亚，你在国内丢东西，你就能找得到了。那澳大利亚，你就更找不到了嘛！真是是在吃灌饼，把自己都给吃坏了。要我和你们说吧，我都不报警，我就找澳大利亚这个球队凤凰队。我说怎么办嘛？你他妈的来你们打球了，这是人身保障能保障，我这个财产安全保不障呀！你赔我钱吧，我找你是不是？你多给我发点工资，给我补偿，我叫借钱，借完钱我就不还你们。我得准备点生活装用品，还报警，还有点甜点说出来，为啥偷你啊？为啥别人不偷呀？你不想想，那他为啥别人不偷呢？这个咱也不知道啊，能不能回来？能回来呀，但确实肯定你得出钱出人进行交易就能出来了。就是说基本上能够松口，就是说周琦应该是要交易了。另外新疆这边应该也会松口了，因为毕竟再折腾的话，对手对谁都不好。再折腾一番的话，周琦可能这辈子都不愿意回来了，对吧？对谁再折腾呢，对谁都没有好处，没有好果子吃，没有好果子吃再折腾。所以说就是这么个情况。你希望他，我希望他上哪儿？新疆行不行？新疆行啊，新疆不是浙江行不行？不是辽宁行不行啊？辽宁肯定是行啊，不是蓝音也说能上吗？蓝音就是那个演出的，这是黑黑的那个自媒体人，那个媒体啊，当年是记者是吧？现在也是自媒体了，他话有谱吧？啊，说实话，他话现在越来越没谱了，因为他已经不是记者了。另外，他在老在网上跟这个。跟那个要冲突一下子，跟那个冲突一下，就即使大家有爆料呢，大家也不愿意跟他呀。你硬刚中国男篮，说实话这个事儿干的挺硬，对吧？但是为了流量还是为了男篮呢，我不知道。第二呢，就是你这么硬之外呢，其实大家软封杀的呢不止一个支球队，对吧？是其实你向大家开战呢，其实你基本上是已经软封杀了，所以说他的内部消息可信度不高，因为这种东西其实也是涉嫌保密的啊。我希望周琦去哪儿啊？周琦，希望周琦赶紧有球打吧，对吧？我希望周琦能有球打，打出点水平了。最起码周琦比王哲林强。王哲林都现在都是中国球员的得分王了，你说周琦来了能打出什么样的水平？